姑嘴巴不留情，问他意见等于自取其辱。我老婆也不喜欢听实话，她有一次就是剪了一颗新发型，是那个水母头，就是杨丞琳的。她一回来说：“哎，老公，你有没有觉得我像哪一个艺人？”我说：“有，我看出来了，是拉啊，对不对？”好贱哦！为什么？好团神哦！真的很像。